一到秋冬，很多人就容易咳嗽。日常有没有什么方子可以帮助止咳呢？止咳的方子很多，但咳嗽分寒、热、燥，辨证治疗是关键。风寒咳嗽，身体表现为流清鼻涕、手脚凉、微微怕冷、怕风、舌苔淡白，没有明显的喉咙痛，可以试试生姜橘皮汤。橘子1个洗干净，去橘皮，加生姜15到30克，放进锅里，加500毫升左右的水，煮开后10分钟即可。服药后用热水袋敷后背的肺腧穴，治微微出汗。燥性咳嗽典型症状就是咽干、干咳、痰少、口唇干裂、大便干结，容易手脚心热，可以用麦冬15克、石斛10克，放入清水，加少许的冰糖一起煮。大火煮开后，再小火熬制15到20分钟即可。风热咳嗽，身体表现为咽痛，大便容易干，鼻塞流脓涕，痰黄，舌质红，舌苔黄腻，可以多按揉尺泽穴，位于肘横纹中肱二头肌肌腱桡侧凹陷处，对于缓解因秋燥引起来的热咳、干咳效果很好。关注每天分享对您有用的中医知识。